殿上那份贪官名册，真是监察院查出来的？这还能有假？我猜，那名单上的人，不是监察院主动想查，而是小范大人提纲挈领，亲自选出来的。殿下真聪明。认了。为何不认？为国除奸不分你我，我个人的些许努力也不过是监察院荣誉的一部分。那名单上的都是我门下，你这也太会挑了。您门下？殿下恕罪，您也知道，我在京都时日不长，我斗胆问一句。这6部9寺各道府衙，您个人门下，究竟算是隶属哪个部门？什么编制啊？私人交往，只是朋友。那就没事，殿下放心，交友不慎，不违国法。那我可太欣慰了。殿下以后注意。我马车在前面，陪我走一段。没问题。走路嘛，也不违法。凭良心说啊，自打你来到京都，我对你一直是欣赏有加，乃至掏心掏肺。凭什么？那俩字儿没听清楚。哪怕到如今这步田地，我依然能再退一步。名册上那些，查就查了。我希望呢，到此为止。做人嘛，别太过分。天下这句“别太过分”可就太过分了。怎么查到哪儿那是国法，可不能讨价还价。不信你去问问督察院那些御史。我人往死了逼，又没犯法，你怕什么？我不怕死。你可真勇敢。京都城内谁都会死，但不是我。殿下慎言，老活着不死的，可都长了壳。小范大人如今自然是意气风发，遵纪守法，自然活得踏实。就是在京都待的时间不长，有时候待久了，人脉总会多些。殿下说的对啊，来得晚，没人脉。不过好在范某总有些职务在身，怎么看也不是孤身一人。我知道你送范死者北上，殿下什么都知道。你也太狠心，天寒地冻的，怎么忍心送自家弟弟去北齐受苦？我这个人心软，见不得兄弟离散，因此就派人跟了过去。算算时间，这会儿也该把人接回来了。殿下重感情，要是交朋友再小心些，就完美了。我马车在前面，你呢就别送了，等死者回来再聚。好走，来日方长。
那事儿可就不好办了。易安，在。你说的没错，什么？是得有个回应，不能示弱。该怎么做？听说抱月楼出了命案，暴雨？没有啊。这不才听说吗？属下明白了。照名册查下来啊，京都之内钱财有问题的官吏，着实不少啊。都是蠹虫，全都跟上！侦查吧，现在看这一串查下来，多少都与二殿下有所往来。皇子而已，身为御史，就该有连陛下也敢参的气魄。查，往深里查，要让陛下看看，不光是他们监察院会做事情。出命案了！出命案了！出命案了！哪里？大青楼，叫抱月楼，有人在门口打死了楼内的一名歌妓。那是清都府的事，与我们无关。抱月楼的管事不见了，但是留了一封信给京都府，说这抱月楼的东家是范思哲。范思哲，范建的儿子，范闲的弟弟。范家开青楼，据说是逼良为娼。那个歌妓，她的死或许就跟这有关系。京都府查了吗？不只是京都府，范闲也亲自去了。范闲，他这是要干扰京都府办案呐。大人，这人就是被活活打死的，周围很多人都看见了，仵作正往这儿赶呢，死因应该不会有偏差。还有，圆梦不见了，京都府正在查。大人，大人，那个圆梦留了封信，说这抱月楼的东家就是范思哲，而且楼里边逼良为娼，时常打骂。这个信一样的，还给京都府送了一份。死者是谁？是楼里的歌妓。这是甄家姑娘，她怎么还在抱月楼？我不是给她卖身契让她回家吗？大人，但凡这姑娘进了这种地方，她一辈子都要打上青楼的烙印。
再说老金头已经没了，这姑娘她哪儿还有家呀？凶手这是故意选的。大人，目睹行凶过程的护院说，那3个人进了院内，未曾询问，也未曾拣选，只是第一眼看见这位金姑娘就动手了，直到活活打死也没问过她究竟是谁。这就是随便挑的。或许他们根本不在乎死的是谁吧。凶手呢？大人，他们行凶之后就离开了，行踪我们正在追查。别让凶手出京东。大人放心，绝对不让这些凶手逃出升天。我不是让人守住抱月楼，禁止有人进出吗？守了，大人。杀人者身手过人，他们就是想让这事儿跟您扯上关系，咱是防不胜防啊。因为在他们眼里，人命就跟草芥一样，死的是谁都一样。老天都看不下去了。邓子越，全力追捕袁茂。是。撕开青楼，这本来就坏了朝官和读书人的名声，用逼良为娼，闹出命案，天理难容。我这就写折子。他范思哲，不仅是范思哲，还有范建、范闲。范家的人做出此等事情来，必须得有一个交代。这会儿还在查贪腐，已经不少人牵扯进去，难道还要拉上范家？纠察百官，职责所在，管他是谁，绝不退缩。终于雨停了，最烦下雨天。对了，那死了的歌妓叫什么名字？这我还真不知道，要不我去查查。算了，无所谓的。谁会记得呢？你说，这下一场雨会死多少蚂蚁？殿下，都安排好了，那3名凶犯落网之时，才是范闲真正的没落。范兄，世子怎么来了？我向天发誓，我真的不知道圆梦去了哪里，我与此事也当真无关。放心，我会好好查，不会冤枉人。范兄，我知道你在追查此案，能不能麻烦你不要把我和圆梦的关系说出去？毕竟牵连人命，与名声有碍。范兄，你等一下，你也帮我跟若若说一声，自从赐婚之后，我再也没见过圆梦。世子，别再跟着老二了，啊！我不希望有一天亲手拿你。您找我？抱月楼的事儿，我已经知道了。范闲惹祸，连累家里了。哎呀，一家人说什么连累呀？没做错事的人，无需致歉。不过您放心，范思哲送走的及时，抱月楼这事儿啊，绝对跟他扯不上关系。人家要斗的可不是范思哲。是。督察员赖明成又准备上折子了。应该的。不生气？督察院这些御史，其实人还不错，应该可以做朋友。这次备参，你打算如何应对呢？
不做应对，查到凶犯之前，暂不上朝。于理不合。爹，你信得过我吗？对范闲的事儿，你怎么看啊？说实话，陛下是说抱月楼一事？随便。儿臣以为此事有些许蹊跷，这朝堂之上正在查贪，恰巧在这时蹦出来抱月楼一事，在儿臣看来，有点像是栽赃陷害啊。朕听不见。儿臣以为是栽赃陷害。你真的这么认为？那天在殿上为赖明成摇旗呐喊的都是你的门下，为什么？陛下，儿臣发誓，此事儿臣并不知晓啊。这么点小事给你慌成这个样子！来，坐。谢陛下。坐稳当了吗？好。记着，今后遇事要稳当，做人要稳当，做太子更需要稳当。听明白了吗？装不明白是吧？去，回去问你娘。陛下让你来看我，是。但即便陛下不说，儿臣也想来探望母后。其实你来不来看我，陛下根本不在意。在陛下心里，我这个皇后，怕是连模样也记不清了。他让你来，是怕你没听懂。说说吧，他都跟你讲了些什么？这还能说什么？范家父子一起染病，这鬼话谁能相信？是没人信，可人家说了染了病，这不能逼着上朝啊，这要传出去，倒显得我们太蛮横了。那范思哲呢？说不在京都啊，去哪儿了？问清楚，抓回来审。不知道去哪儿了。范家父子染病，不见客啊。我就不相信他们会一直病下去。那如今该怎么办？等吧。毕竟抱月楼命案的凶犯还没有落网。这段日子继续查贪腐，范家和贪官一个也不放过。是，大人。抱月楼的事，民间已经传开了。此时猜疑范家的人确实不少，只是这范闲毕竟有诗仙之名，也有不少人猜测此事另有隐情。会写诗可真好。凶犯是不是应该落网？不急，这么快落网，太刻意。范家这会儿全家高病，不见客不上门，这事儿总不能一直拖下去。是想拖到抓到凶手吗？可染病了，得治。治病？
请太医院最好的太医走趟范府，给瞧瞧，会不会不见？染病了就不见医，听着有点不太合情理。若是查了无病，那便是欺君。我去办。你保范家做什么？他有说过要投入你门下？那倒没有，但毕竟是跟二哥作对。那就让他们去斗，你安心看着就好，何必亲自下场？毕竟也算同盟，所以他才那么说的。让你给个态度，是要让你看清楚他们争斗的细节；让你坐稳些，是让你哪怕看清了，也别胡乱下场，冷眼旁观，瞧他们争。超然于物外，方能以身化天机。他是在教你怎么做太子。一定要让人猜，就不能直说。天子之心，人生难测。至于在朝上替赖明成摇旗呐喊，其实陛下知道，那不是我安排的，他只是想再确认一下罢了。那能是谁？毕竟范闲是黎相未来女婿。林若甫，你猜到了？我知道，陛下也知道。刚才陛下的那番提点，其实你都听懂了，根本没必要来问我。听听母后教诲，儿臣心里还是高兴的。既然听懂了，还故作愚钝。母后，那做太子的，愚钝不就是聪慧吗？是太子，更是夫子。其实你很像他。误伤其类，这词儿怎么能用在这儿呢？依我看，这词早晚得用上。难为你了。儿臣乃太子，坐镇东宫，万众敬仰，兄弟极限，何谈难为啊！哎，老大，来一个，别客气啊！大人做的这点心啊，人间美味啊！来，烫啊！哦，嘿，我家爸爸最爱啊！来，坐这吃。客气，不用。来，又坐。哎，怎么不吃啊？热着好吃。啊，大人，这不是现下正当值吗？我还是带回去细细品尝。窦驴，你这还是没放开呀？是不相信我？属下知错了。我明白，你还想再看看我到底是不是那个值得你唤醒自己的人。起来吧。是。医处那边都安排好了啊，都安排好了。医处的同僚可以说是摩拳擦掌，群情激愤啊！自从您在殿庭对峙之后，大家都觉得对您的敬仰简直是无以复加。尤其是我觉得我就像找到了指路的明灯一般。敬仰的不是我，是陈院长站在我这头。我这年纪，他们敬仰不了。别人或许如此，但是我跟他们是不同的。有何不同？你看，
您这个借力打力，简直是妙极了！借督察院的手，行承摊之风，绝了啊！可以说您就是文韬武略，足智多谋啊！那你先把这糕吃了。我还是回去吃吧。监察院的规矩，凡入院者，当差之时不可食院外饮食，是这条吧？你是怕坏了这规矩？是。低头哈腰、恭顺圆滑，这些你可全占了，却偏偏要守这么一条没人在意的规矩。邓子越，你活得挺矛盾。我是蠢，我还是回去吃啊。你呀，老王，你看看人家。我要是跟他学呀，您早得烦死我。老邓、老王都是栋梁。对。你先把气儿喘匀了再说话。太医来了。哎，长的是哪位太医啊？管他是哪位呢？哥，说是二殿下担心范府病情，让太医给瞧病。这会儿姨娘正领着往爹屋里走呢，怎么办呀？我先去拦太医道。你拦他干什么呀？拦不行啊，这红光满面，怎么看都不像是生病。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咱爹没病，你就不高兴了？哥，放心，爹可以的。啊？病这种事儿，心诚则灵。李太医，这没多大点事儿，还劳烦您亲自跑一趟。应该的。来，这边请，小心台阶啊。夫人这是找什么？没什么。范尚书在屋里吗？在吧。我去看看。要不先喝口茶？不用，看病要紧。这不出来拦一下，起码打个招呼。啊？没什么。我说这病啊，突然就来了，也不提前打个招呼。病来如山倒，夫人放宽心，我进去瞧瞧。哎。既然这太医也来了，看来时机也差不多，让医处把消息散出去。是。脸色这么难看，会不会绝症啊？先不慌。哥，爹生病了？没有，身体比我都好。那怎么办？他一查出来怎么办？没病那就更严重喽。那肯定，那是七缺。若若，你想想，身体抱恙不能上朝，除了是生病，还能是什么？范尚书，范尚书，请把舌头伸出来看看。范尚书，好好休息。范尚书不是生病，完了而是中毒。啊！中毒？确实是中毒。中毒好啊！好糟糕。夫人该小心一些，仔细排查一下府里的可疑之人。对，有道理。走吧，我也看一下小范大人。还要看啊？来都来了，看吧。是你给爹下的毒啊？做戏要真，投入要深。那爹知道吗？废话，这种事儿还能瞒他？他没说啥。赌，您放心，在这方面我是绝对专业，这个十分安全，就是见效极快，瞧着吓人。闻着不错，毕竟是给您喝，
口味我可是特地研制过，讲究一个入口柔，一线喉。那我先尝尝。哎，真有医者上门，再喝也不迟，不然浪费了。香是真香。那爹确实挺相信你的。那这毒你自个儿喝吗？我喝它干啥呀？太医也会来看你呀。我中毒没人信，大家都知道我是费介的徒弟。那大家会不会怀疑这毒是你下的？不可能，儿子给爹下毒，说出去谁信啊？那还是人吗？我是不是骂着我自个儿了？也不算啊。大人是诗仙啊，是仙就不是人，不是人就骂不到。你这不还是骂我呢吗？是都能圆上。范闲，太医来了，你醒了没啊？辛苦你了啊，太医。辛苦了，太医，连口茶都没喝。范闲，太医来了，你醒了吗？范闲啊，起来见见太医吧，过来给你看病的。范闲，范闲，夫人，不必客套。小范大人有病在身，恐行动不便，咱们还是进去吧。姨娘来了。范闲呀，这位是专程从太医院赶来给你瞧病的。多谢。哎呀，大人，大人呐！哎呀，您说说您啊，本来您应该在床上静养休息的，您偏要起来。您说什么？要对姨娘恭敬，要对太医感激感激。哎呀，你说您怎么就不想想您自己呀？你先不用慌，人还活着呢。您为大人想想办法啊，我会尽全力的。这脉象又是中毒？不是中毒。你家大人有没有被什么撞过？撞过吗？怎么了？他气血紊乱，不像生病，更像重伤。大人，吃了吗？没吃呢。没吃，回家吃去吧。啊？不是，这是撞糊涂了吧？谁派你来的？二殿下，替我谢谢你，必定转告。姨娘，务必让太医吃了饭再回去啊。回头就交代后厨。大人，小范大人身体虚弱，赶紧推到房间里休息，我这就开个药方。拜托您了，先生。必须的。咱们大庆呢，还是好人多呀。要不吃了再走？为保万无一失，咱们再来一遍。来，听说过抱月楼吗？知道，范家小公子开的，出人命那个。有人瞧着过，包月楼的管事是个圆梦啊。那可是流金河的袁大家。听说那是靖王世子的枕边人。大家记住，一定要迅速把这个消息给我传遍京都的每一个角落。兹事体大，有劳诸位了。为了大庆，为了大庆，快！时间很紧，不得有失啊！真是这么说的？是。太医回来后说了，范建中毒，范闲重伤。他还说他行医多年，绝不会看错。范建的毒啊，是范闲下的。范闲？不会吧？你瞧，
说的你都不信，说出去能有用吗？毒我能理解，范闲的伤哪来的呀？大人，您真的没事吧？没事儿，都是表演。表演为何物啊？就是做戏，晒会儿太阳就好了。哎。今儿怎么没太阳了？哥，这太医开的方子。方子没问题，太医是有真本事的。你是怎么骗过他的？我们学武的，装个病再容易不过了。真厉害！